拉上房车，不住酒店不回家。在娃上小学前2年，我们计划带娃旅居全国50个城市，每个城市待上个10天，看看我们一家3口2年时间内能不能走遍中国。现在我们临时的家就安在福建省福州市的平潭岛，我们一家3口都是第一次来到这样的海岛上居住，所以呢，小朋友就特别想要开着他自己的这个木头卡丁车去海岛上自驾露营。先把门关好。现在我们东西都整理好了，把房子留在这里。平潭国际旅游岛。看，我们到了，这就是平潭的风光。今天我们就要让娃实现在这个海岛上自驾露营的愿望。先把这个电源放上去。昨晚就用这个户外电源给车充的电，带上它，我们小车1天就能跑70-80公里。我们的小司机拉着货还是很稳当的。宝贝，等等我。这条小路开进来是真的很美。娃说他做梦都在开车，不知道有没有梦过这样的场景。没想到到的时候太阳都下山了，你看。来，倒点水，先烧一壶水。没电，长按。这一次呢，我们带了个移动电源出来，充满了100%的电出来的。现在先开始烧壶水，烧水功率是1400瓦。这个电池的话，我们是买了1度电的，就是带到户外来用，包括说我们在车里用都非常的够用了。看，很快这个水就烧好了，用了10%的电。然后我现在这边呢，再煮一个火锅，好香啊！还以为火锅还没熟，现在先吃上泡面了。哇，好久没有出来这样子露营了，好舒服啊！刚好趁今天有时间，我就跟大家聊一下，就是我们之前3个月在新疆开着我们的床车去自驾，全部都住在车上。然后很多人问我们是怎么用电的，那今天呢，我们就给大家讲一下。像我们自己这一台的话是新能源车，所以呢，大部分的电呢，我们都是用车子去供的，没电了就去充。那一开始的话，我们在这个玩的过程当中啊，都觉得还可以，但是呢，后来我们有遇到一些县城特别好的地方，我们就会停下来住上几天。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会遇到困难了，在一个地方停得久了，我们车子的电就会耗光，这时候我们就要开车去充电，那留在营地的电器就没法使用，所以必须得有一个独立的电源才安心。那这个户外电源呢，也是我们在这3个月的旅行当中啊，新疆的旅行当中添置的。这是正好的1度电，用起来特别方便。平常户外露营带着，煮东西，烧水泡茶，孩子去玩水，衣服湿了吹一吹，满足了我们在户外的用电需求。平时我们就把它放在后座地上，重量和体积都合适。长期放在车后座，颠簸路况也不怕，安全这一块稳稳的。它用的是和我们新能源车同款的磷酸铁锂电芯，而且电池包有很高的防水防尘等级。像在新疆遇到沙尘或者是突然的降雨，我们心里就特别有底。像正好它就有这种车充800瓦的车充，你在路上从一个营地离开，然后到另外一个营地或者到下一个景点，就一个多小时就充满了。然后停下来呢，又可以去用，跟3度电之间这个使用的效率明显就是你用1度电配上一个快充是更高的。所以说喜欢户外自驾游的朋友，那你一定要去备一个这种移动电源。油车不用说了，肯定要备的，用起来很方便。那电车呢，也是要去备一个。像我们这种情况的话，我们后来买了这个移动电源，整个使用起来就特别的舒服了。放蔬菜调料。今天我们是充满电出来的，现在火锅开盖煮，还有58%的电。在海边吃好晚饭，返程回我们的小家。我们终于回到房车上了，今天呢就分享到这里，拜拜。